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Joyce。 那今天这个影片要为大家来占卜，目前这段让我等待的爱情会有结果吗？目前这段让我等待的爱情会有结果吗？那今天这个影片比较适合给目前你和他是处在一个断联的状态，或者是刚分手的状态，都可以来测这支影片。就是你们的关系处在一个比较暧昧不明啦，比较不明确的状态。好，那首先我会为大家先抽出四张牌卡，那也希望大家现在可以把心情平复下来，心里想着你要测的那个对象。目前这段让我等待的爱情会有结果吗？好，再一次哦，目前这段让我等待的爱情会有结果吗？好，目前这段让我等待的爱情会有结果吗？好，那桌面上有四个不同颜色的小猫咪，那待会大家在选的时候要选一个你有感觉的牌卡，不是去选你喜欢的猫咪哦，因为那个只是方便你辨认你选哪一张牌。好，那如果还不能决定的观众朋友，也希望你先把时间轴按暂停。好的，那现在我就要为大家来看一下，选到牌组一的观众朋友，目前你跟他之间的关系，这段爱情到底值不值得你等待，会有结果吗？我们来看一下。好，目前看得出来，我会觉得说，对方他现在他会比较处在一个，他不会有所行动，他没有，他对于这段关系，他还没有想好要怎么做。他没有，他不会，暂时还不会有所行动。那我们先往下看，你们这段关系会不会开花结果？好，好，我再多抽出几张牌，再来帮你解释。好。好，那先看到这里，我先帮你看一下。那可以感觉到你们之前在相处的过程，在相处的过程当中，我会觉得说，你们其中有一个人，那这里代表的应该是你们两个相处的状况，我会觉得你们会有那种很，有一方会有那种很被压抑的感受，或者是很被束缚的感受。那我会觉得是说，对方他现在会想要有那一种，他其实还没想清楚，而且他有那一种思绪很乱，你们两个的关系目前就是那一种剪不断理还乱的感觉。他有想过说干脆就结束了，但是他其实内心还在那边，我觉得他是犹疑不定的，他还是有一些就是犹豫不决的感受。那我会觉得说，在你这边的话，在你心目中，我会觉得对方他是一个，你会觉得他是一个还蛮聪明的人。那另外一方面，他也会是一个比较冷漠。那可能这样的冷漠是指说，你会觉得他很多事情他都是自己在想。那他也对一些事情，对生活，对爱情，对各方面，他也是一个很有自己想法的人。那他也是蛮重视在精神层面上的，他也蛮重视跟你在精神层面上的交流，我觉得这个是他蛮着重的部分。那对于这段关系，我觉得安全感其实是很重要的，只是说可能是你，我会觉得比较是你，测影片的你，你会给对方太大的压力，就是你太想守护住这段关系了，而这样的压力会让对方有那种绑手绑脚或是很被束缚的感受。那一方面我会觉得是你在爱情上你太需要对方给你承诺，你太希望对方给你安全感，可是我觉得对方他还没有想好，而且他内心是有一些声音在告诉他，他没办法给你承诺，有这样的感觉。但是偏偏你又是那一种你需要安全感，你很需要安全感的人。那目前看得出来他有正在想他的下一步该怎么做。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究竟这段爱情会不会开花结果。那我会觉得说，你们两个相处的之间会有一些问题点是，
你们两个都是明明知道或者是故意去忽略而不去面对的，这个比较会是你们在相处的过程中的一些盲点。好，那我会觉得说对方在这段关系当中他会觉得压力蛮大的，会有这样的感受。好，那这里又出现了圣杯三，我们再抽出最后一张来看一下，究竟这段关系能不能开花结果。好，那我会给牌组一的观众朋友的建议是说，我会觉得说因为这里出现了圣杯三，会让我有种比较担心的状况。因为通常圣杯三有另外一个含义是代表第三者，就是你们两个之间可能有其他的人在。那这里不见得是说对方劈腿啦，因为你们可能没有交往过，或者是说你们还在暧昧的阶段。我会觉得抽到牌组一的观众朋友，对方他身边是可能有其他的对象，他正在做抉择的，有这样的感受。那如果你问这段关系能不能开花结果呢，我再为你多抽出几张牌再来看一下，我觉得会比较明朗化。好，我觉得比较不会耶，目前看得出来，我会觉得这段关系目前比较不会有一个好的结果。好，那就如同我刚才所想的，我会觉得说对方他现在就是处在一个他还在犹豫不决，他还在做抉择。那这里如果有出现圣杯三，又有出现恶魔牌的话，我会觉得他应该是在他还在选呢，因为他身边还有其他的人让他选。那他应该有也有其他喜欢的对象或者其他暧昧的对象。那目前看到目前为止，我会觉得说这段关系短期之内是比较不会有一个好的结果的。好，那以上是抽到第一组牌的观众朋友。好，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抽到第二组牌的观众朋友。好，那首先出现恋人牌的逆位。好，没关系，我们先往下看会比较准确。好，这段关系值得你等待吗？这段关系会有结果吗？好，我多抽出几张再帮你看。好，目前我看到这里，我先帮你解释一下。那抽到这组牌的观众朋友，我会觉得说你们两个之间其实对于对方刚开始的时候，我觉得是蛮有情感的，而且感情是还蛮丰富的，就是你们算是还蛮喜欢对方的。那这里出现的状况会是什么呢？我会觉得说你们目前会有那一种，就是你们之所以会断联，或者之所以会目前处在一个比较不好的状态，我会觉得可能是因为比较会是因为你有那一种你不得不的感觉，就是你的生活啦，或者是因为他的生活，那导致你们两个感情突然变得不是这么好了，就有这样的感受。我觉得是一些外在的因素，比较是一些外在环境导致你们两个目前的状态不是这么的好。不过很快的，我觉得这段关系就会明朗化了，因为有出现这张牌。这张牌是代表说很快你就会知道结果，很快你就会答案揭晓，有那样的感受。那我会觉得说目前这段关系看起来，我是觉得是还可以等待的耶。目前看起来我觉得你暂时先不要放弃，因为这里有出现力量牌，这张牌有不要放弃的意思。我们再往下看，而且这里有圣杯王牌，我会觉得说其实你们目前你们心里还是蛮爱着对方，还是蛮喜欢对方的。如果你们没有交往过的话，我觉得那种情感的感受是还蛮强烈的。因为这组牌就出现了三张跟爱情非常有关系的牌，跟感情很有关系的牌。好，那我会觉得说你们在对于未来的一些规划，或者是人生目标，甚至是价值观上，
你们会有一些蛮大的差距，这个是你们必须要去克服的。如果你们的关系要能够更进一步的话，就是可以感受得出来，你们对于未来、对于人生的计划是有很大的冲突点的，价值观是差距非常的大的，你们必须要克服这一点。好，那目前你跟他都处在一个很伤心的状态。好，那我们再往下看。好，那我会觉得说，我给这组牌的观众朋友一个建议，就是你们必须要有一个共同的目标，你们要朝着这样的方向去前进，会对你们来说，对于这段关系会是加分的。我会觉得你们要去平衡你们价值观上的差距，这样的话，我觉得这段关系是很有机会有一个好的结果的。好，那我再来看一下。而且我觉得你们最后走向一个稳定的关系，甚至很有可能会有那种论及婚嫁的感觉。我觉得这一组牌有这样的感受，因为这张牌有代表仪式或代表结婚，有那种比较慎重的感觉，就是这是一段比较慎重的承诺，有这样的感受。那对方他也是会想要给你一个稳定的关系，目前看起来是这样。好，那就恭喜抽到牌左右的观众朋友。不过目前你们的状态并不是非常的好，因为一开头他给你一张恋人牌，可是是倒过来的。但是我要提醒你，只要你们能够克服你们在生活步调上，可能一个人太快，一个人太慢，或者是价值观上的认知，因为这里可以很强烈的感觉到，很可能是你们对于用钱方面、金钱观上的差距，或者是对于未来没有一个共识，那这会导致你们的感情或者是一直卡在那里而没有进展。那我会希望说，如果你在测这支影片的你，你又抽到了这组牌，你又非常喜欢对方的话，我觉得你可以试着跟他来沟通看看。我觉得你们可以调整一下你们彼此的差距，价值观上或生活步调上的差距，我相信你们会是有一个非常好的结果，而且会是以一个以结婚为前提的状态下交往，那也会有发展出一段有着比较深的承诺的关系。好，那恭喜抽到牌组二的观众朋友。那我们来看一下抽到牌组三的观众朋友。好，那目前看得出来，我会觉得说你们这段关系有几种可能。第一种可能，很可能是你们是工作职场上认识的，或者是你们是合作的伙伴，那也可能你们是一起创业的伙伴，进而发展出感情，或者是发展出暧昧的关系。那另外一个方向也可以说，我会觉得你们两个或者是对方会太重视他的工作而忽略掉这段关系，会有这样的感觉。那我们必须多抽出几张才能够比较全面性的去看究竟这段爱情能不能有结果，这段让你等待的爱情能不能有结果。好，那感觉得出来对方现在是想要行动咯，那看他是要怎么行动。那他也是有认真在评估你们的下一步该怎么走，因为这张牌有谨慎在想下一步该怎么做，他目前有在想。我们来往下看。那他要行动咯，因为这里出现战车牌了。好，不过我会觉得你们两个之间会缺少了一些热情，或者缺少了一些火花，就是会比较是一个，也有可能是对方或者是你会是一个比较不这么有情趣的人，会有这样的感受，或是他是一个比较务实的人啊，不会让你觉得他很浪漫啊，或者是你会觉得这段关系没有这么的有火花那样的感觉。好，我们再往下看。好，不过目前你们两个，我会觉得说会有一些比较在你们的心里，对于这段关系都是属于蛮不确定的耶，而且会有一些比较黑暗面，会有一些阴暗面是你们要去面对的。那我们再往下看，究竟这段关系会不会有好结果。那这里又出现这张牌了，那出现这张牌通常代表秘密或者是一些欺骗的行为。我们再往下看，究竟这段关系能不能有好的结果呢？那我会觉得你们目前都处在一个能量比较低的状态， 你跟他的这段关系目前是很
低潮的。那我会觉得比较不看好这段关系，因为目前又出现了这张牌了。这张牌是代表那种突然的灾难、突然的变故，或者是一个你们两个的关系有一个很严重的决裂点。那通常出现这张牌都有那种无法挽回的余地了，就是比较难破镜重圆了，比较难回到以前的那种美好的感觉了。好，那你们目前的距离上，心理或者是心理的距离是很遥远的，那时空的距离也可能是很遥远。你们抽到这组牌的观众朋友，大部分的你们应该是远距离恋爱。好，我们再往下看这段关系能不能有好的结果。好，那我会觉得说你们目前的话，你们我会蛮担心的，因为这里有看到这两张牌，我会觉得说对方他你们两个会分离或者会分手或者是会断联，我会觉得很大的可能大概有 70% 或 80% 对方他会有那种他欺骗你背着你还有跟别人在暧昧或者是有其他的对象，甚至是你已经发现了有那样的感受，很大的部分的原因是因为这样导致你们两个断联或导致你们没有办法再更进一步。那我们再继续看好了，我再帮你抽出最后一张，这段关系能不能有结果，这段让你等待的关系。那我会觉得说目前的你其实也有那种你其实也冷却下来了，我会觉得你自己心里其实也不抱着希望了。那我会给抽到这组牌卡的观众朋友一个建议，就是我会很明显的感觉得出来你们这段关系已经有一些欺骗的行为了，甚至有一些非常不愉快的事情已经发生，而且是一种比较难以挽回的余地。那我会觉得说我会鼓励你放下啦，因为这段关系目前看得出来我觉得是几乎是不会有进展的，而且是一个比较不好的结尾。好，那这是抽到这组牌的观众朋友。好，我们来看一下抽到最后一组牌的观众朋友，目前这段让你等待的爱情会不会有结果呢？那看得出来你们这段关系之前会因为一些价值观的落差或者是一些也是一样生活步调上的不同导致你们会有那种会有一些误会会有一些冲突，但是这样的误会这样的小小的不愉快我觉得目前是有改善的迹象的。我们再往下看，那目前这段感情值不值得你等待呢？那我会觉得你测的这个人啊，对方他在你眼中他应该是一个还蛮有非常非常有魅力，而且他是那一种我觉得他也是一个异性缘蛮好的人，那他蛮善变的，我觉得你测的这个人他应该属于一种会让你觉得他非常的变化无常的那种感觉，就是你很难捉摸得了他的那种感受。好，那目前很肯定你们是处在一个分离的状态了，因为这张牌就是暗示着分离、分手、离开。那他也有那种心灵上很空虚的意思，就是有那种即便你们两个在一起，但是有一方他会觉得内心还是很空虚，他会觉得不感到不满足，会有那种心灵上的空虚，就等同床异梦的感觉啦。可是这里又出现了圣杯二，我们再往下看，那目前这段关系究竟能不能有一个好的发展呢？好，那目前的话，我会觉得你们这段关系非常的不稳定，而且这里也有出现这张牌，这张牌也有代表做选择，所以这张牌也有那种对方他正在决定说跟你的关系该怎么走下去的那种感受。可是这里又看到这张牌了，这张牌大家都非常不想看到，又看到死神牌了，它会比较倾向一段关系的结束。那我们再往下多看几张好了，那目前对方他也没有什么热情了，而且我觉得他当初我觉得他也是一个在感情上，他这个人在感情上也是属于来得快去得快的人，他比较没有那么成熟，他在爱情处理上在感情处理上他也是那种
兴趣热头一过就没有的人，他是很容易有这样的感觉，就是突然来然后突然又没有了，有那样的感受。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段关系究竟能不能有好的结果。好，再看一下哦。我会觉得对方他其实想放弃了也，而且你也是。好，那我会觉得说你们这段关系存在着太多不稳定性了，而且就如同我刚才讲的，对方是一个很善变的人，那你们就是，而且你们这段关系有那种很不切实际的感受，就是在他心里或在你这边也是，你会有那种，即便你跟他会有那种，你会觉得跟他好像很有感觉，你对这个人会很有感觉，可是你们那种关系又是很虚幻的，有时候你又觉得好像又没有，会有这样的感受。那最大的原因我会觉得是对方他太善变了，他是这样的人，他是非常不稳定的状态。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段关系究竟能不能有一个结果。我再多抽几张好了，我想再看一下。我觉得比较难耶，目前看起来是这样，而且看得出来对方也想放弃。好好，那抽到这里为止，我会觉得抽到最后一组牌的观众朋友目前情况也不是那么乐观啊。那就如同我说的，我觉得这是一段非常不稳定的关系，你自己一定也可以感觉得到。那而且我会觉得我会感受得到，而且最后出现这张牌了，这张牌其实有暗示着分离或孤独的意思，特别是指你。我觉得这张牌就很像在测影片的你，它有那种很孤独然后很冷的那种感受，就心里很冷的那种感受。那我会给牌组四的观众朋友一个建议，就是说我觉得这段关系已经是结束了，那你就是不要再让自己沉浸在那样的情境当中了，因为你测的这个对象他是处于一个对爱情的态度上，或者是对于爱情他是一个没有这么成熟，甚至你可以说他是一个很善变的人，可以这么说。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了，那不要忘记帮我订阅我的频道，那喜欢我的影片要记得帮我按赞，那观众朋友你留言给我，我都会一一的看，一一的回复你们。如果有想要我测什么样的主题，也欢迎留言给我。那下次见咯，谢谢各位，晚安。